数着八小时时差，忘了自己孤单多久了，离错失时的天气都怪。你说那杀手要来，那他要是不来的话怎么办呢？我跟你说话呢。对不起。我要跟你走，那个杀手万一再回来怎么办？没有你谁保护呀？而且我只相信你。每一次想起你，就像你能感应啊。跨过缘分太匆匆，我们笨子男朋友啊。那些时光真的回不去啊。你这保密工作做得挺好的嘛。你为什么要保密啊？你外面还有别人是吗？我男朋友啊。怎么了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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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怎么羡慕和你同城的每个陌生人，而你会偶尔想起我吗？